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3月初5 AM 新闻，我是职安。先来看今日的新闻重点。即马国内咧欠卵，连蚵仔煎都无卵通煎，对明仔载开始，鸡卵一斤的大卖价要起到55块，比做历史上贵。2024年做兵恢复做一年，公布规划，当年考前爱写甲1000粒，包括射击的姿势、障碍排除等项目。出名的歌戏大师陈美云歌剧团的团长，陈美云曾因为无适宜跋倒，意外过身，享受72岁。新闻头起先来关心，国内即马欠鸡卵，有咧卖蚵仔煎的大就讲，对后礼拜开始，蚵仔煎可能拢无法度加卵来煎，其他会用到卵的产品嘛要停卖。台北市卵商动业工会也宣布，因应产销甲稳定市场，对明仔载开始，鸡卵大卖价销，逐斤拢要起3块，起到55块，这也是历史以来上贵的纪录。没有，我用蓝色的。加蚵仔、蔬菜加鸡卵这的食材做火煎，台湾传统小吃蚵仔煎，这是为咗民众喜欢的美食之一。不过最近台湾的鸡卵供应无够，有蚵仔煎业者打这张广告。业者文章是讲，有演禽场出代志，无法度供应鸡卵，也地书查了后，蚵仔煎有可能内底无法度掺鸡卵。应该吃起来口感会不一样吧？等到有蛋再吃吧。从小时候1斤20块，现在涨到已经50几块了。想吃的还是继续会吃嘛？对啊，那没有蛋就，对啊，就少吃一点。台北市卵商业农业工会说明，今年2月了后，因为极端气候甲疫病这个因素，造成鸡卵的产量减少，佮拄到俄乌战争所引起的饲料原物料起价这因素，互产销无平衡。为了反映市况，初5宣布鸡卵的价销要佮调悬。大业工会跟养鸡协会，经过目前的产销的一些市况，做了一些处理，决定下礼拜起，鸡蛋的批发价格每台斤涨3块钱，每台斤会到55元批发价。依照农业市场行情资料加中华时报网的数据，鸡卵的产地价为1月的40块半起到42块半，普约价是52块。不过后礼拜会阁起，互市场预测会影响到零售价。农委会伫进前说明会办理短期专案进口，并协调卵商调度，希望会当赶紧解决鸡卵供需的难题。记者综合报道。目前疫情渐渐咧缓和，今仔日本土佮增加10090例，比顶礼拜日佮减21%。指挥中心的发言人罗义军就评估，明仔载新病例可能会等到无1万例。那随后疫情无明显佮升悬，上紧佮1礼拜，就会当有个下一波轻质免隔离的放零措施。国内新冠疫情继续稳定下降，初5本土确诊新增加10090例，甲顶礼拜日比较下降21.1%。指挥中心研判，拜六过了后，拢是每礼拜确诊数上少一天，正好确诊加轻症免隔离、免通报实施的时机是愈来愈适合。目前疫情在228连假后都一直算蛮平稳的，处于低点。那明天的那个校园口罩松绑措施可以如期上路。那我们再观察一小段时间后。预计应该就会针对这个轻症免隔离通报这个措施，可以来预告跟实施这个相关的松绑，希望说最快可以在3月份的时候预告跟上路。罗义军表示，整体新冠疫情处在低点，那疫情的情势无明显来清悬。大约最近的记者会有希望有个轻症免隔离放松的新规定，不过也因为确诊定义改变，到时阵会修改通报系统。实施进程像是卫生单位、医疗院所，拢需要进行改制教育训练。另外，挂嘴暗的规定也佫放松，初6开始，学校内底学生会使家己选择是毋是要挂嘴暗，抑过学校的健康中心、校车、幼儿园专车，有关比较医疗照护机构、甲公共运输，爱继续来挂嘴暗。4到10岁，还有说那到青少年10到15岁，基本上它的那个一旦有解除很多的限制之后呢，像呼吸道传染病或肠胃道传染病，那传播率都是那个比成年人进展的还要快。年纪越小的小朋友要遵守公共卫生的措施，不要去触摸，是比成年人可能还要困难一些啦。不过，医师也提醒，挂嘴暗确实会使限制密切接触的传染。不过，挂嘴暗的规定解除了后，安怎减少学生无注意乱摸，并且定定洗手？依然是山内学校应该爱加强宣导的部分。记者综合报道。
国防部宣布，2024年元旦开始做兵恢复做1年，今日公布详细初步规划，每一年每一个人考称拢爱考到1000粒，而且爱换射击的姿势，障碍排除等项目。另外，针对传动法，行政院长陈建仁是搁再强调，有国期若过，毋是要撤下，会搁请国防部参考各界意见，互修法会当搁较周至。义务役甲较早同款爱做1年，国防部初步规划，每人每年拍靶总数估计爱达到1000届，搁增加变换射击位置、换枪支壳也甲各种排除这个项目，要互射击训练搁较接近实践。事实上已经接近美军的水准，也就是美军的总射击发数会是在1100到1300发左右一年。那国军现在在1000发的话，我想就可以对于士兵对于武器的操作来讲的话，就会有很大的一个注意。今年期义务役要改用8礼拜新训，今年开始增加训练项目，加调整时数的方式，加新增改课程引入即马的5礼拜训练，包括灾害防救、运动科学、健康管理、正常救护等。针对全民防卫动员准备法修正草案，伊过期满了后收回问题，行政院长陈建仁也做出回应背回。并没有这个下架的这样的用语。那我为了要澄清我这个下架的用语呢，因为委员所提起来的并不是不修法或者是下架修法的事情。陈建仁进一步说明，转动法是各民主国家拢有的法令，并无收回修法这个问题。未来会收集各方意见，进行更较好的社会沟通，和转动法修更较好，来因应新的局势变化，面对敌情威胁，会当确保国家的安全。记者综合报道。即马欧美国家有部分的企业开始咧试验1礼拜休3天，结果发现，毋但公司的收益增加，员工疲劳、压力甲离职的状况拢会更加加。国内劳工团体就认为，政府会当补助部分的企业先开始试办，毋过全国上总却无赞成，讲1礼拜若休3天，经营的成本会阁起悬，嘛无法度提升企业的竞争力。劳动部是讲，这也是要看产业的特性，毋是每一个行业拢会当适用。最近几年，不少欧美的国家部分的企业拢伫咧试办1礼拜休困3天的实验，期间是半年。每1礼拜以原本8成的工时，连换100%的工作效能，薪水嘛无改变。外界关注台湾敢会伫咧试办1礼拜休困3天。以做2休1这种轮班的方式、排班的方式的话，它确实可以周休3日没有问题。可是服务业比较不一样，服务业基本上几乎每天都要开张营业的，所以服务业比较在乎的是工作的天数，而不是工作的时数。以英国来讲，去年有61间公司，差不多2900名员工参加1礼拜休困3天的实验。实验的期间，甲往年同期比起来，平均的收益是增加3成5%。有71%的员工感觉较袂遐忝，有3成9的员工感觉压力有改善。参加实验的公司有9成2愿意继续实施1礼拜休困3天。讲到台湾试办1礼拜休困3天的可行性，全国上总的主席赖正义指出，会增加企业的经营成本，我都帮助提升竞争力。我们建议政府应该来仿效西班牙的方式，然后透过政策工具，然后对企业的一个薪资补贴，来鼓励企业实施周休3日。1个礼拜周休3日的可能性本来就存在，而且各行各业都可以用。但是这样的一个工作形态，是不是每一个工作的职位或每一个公司里面的工作职位都适用？那这个部分可能要看每一个公司的状况。提升企业的收益，嘛降低员工感觉忝，还有离职的状况。比起试办1礼拜休困3天，专家认为增加工时的自主性，佮加上政策的诱因，台湾才会当对着欧美的脚步。记者综合报道。中国的全国人大会议初5开幕。中国国务院总理李克强嘛发表伊任内最后一届工作报告，是佮强调继续推动两岸关系和平发展。毋过伫咧军费的部分，国防预算的支出是佮踏悬7.2%。有学者就分析，因这就是用透过放软的交流手段，咧营造出假和平。咱陆委会嘛呼吁中国，就要坦白面对两岸互相都无属于啥人的事实。
中国第4届全国人大一次会议初5早起开幕，国务院总理李克强发表最后一摆总理报告。政坛个别讲话，敢若用1点钟。今年的经济成长率目标定伫5%左右，相对较保守，也显示中国政府议员烦恼讲疫情了后经济复苏的力量。对着未来10大工作，李克强搁再讲到反独促统，并且写入坚决反对外部势力干涉。我们要坚持贯彻新时代党解决台湾问题的总体方略，坚持一个中国原则和9·2共识，坚决反独促统，推动两岸关系和平发展，摆出所谓的和平统一的方式，和平发展。可是，一方面他们希望透过这种军事、军机、军舰经常绕台呢，对我们施加压力；一方面对美国发出警讯，就是说，中国对所谓的美国介入是高度的这个关切。中国军费的部分，今年的国防预算支出提悬7.2%，是近5年来第2高呢。同时，李克强又讲到加强联兵备战。学者分析，今年的谈话内容注重地促进两岸的和平发展，是经由放软的交流来营造和平的景象。今年的整个的军费又再度创下新高，那成长的幅度也是这5年来的第2高。那当然就代表着他要完成他这个2027的强军梦想。那我还是要强调，这个强军梦想更重要的重点是在跟美国争霸的过程当中，不放弃武力统一台湾的一个企图。针对中共重视伊对台政策甲延续20代以来的工作主张，陆委会搁再呼吁北京当局正视甲面对两岸互不隶属的事实，尊重台湾人民坚守中华民国主权、民主自由的核心理念，放弃强加气气的政治框架甲胁迫的作为，才统战甲分化。记者综合报道。希腊政治站发生严重的火车烧龙事故，造成57个人死亡，真侪人到今也搁失踪。当地车市暗时，未少民众汇集伫雅典的议会大楼头前哀悼。若原本车市要出庭受审的当值站长，即马因为出现新的通联记录，恐惊会对真不利，要求要延后到初5才要出庭。议会大楼前抗议民众用牌包摆出我未记的字句，天顶对倒的天顶慢慢飞上天。希腊进前发生客运火车甲货运列车伫铁路高速烧龙的事故，造成57个乘客死亡，部分乘客到即马下落不明的悲剧。这是希腊有史以来上严重的火车事故。原本事故讲是因为无安装防范火车对撞的系统，不过即马出现新的证据，互本来要伫车市出庭的值班站长，延后到初5才会出庭。Υπήρχαν μέσα στην ανάκριση νέα στοιχεία, τα οποία δεν είχαμε λάβει γνώση, ήταν πρόσφατα, που μας υποχρέωσαν εξαιτίας της πολύ μεγάλης σοβαρότητάς τους να ζητήσουμε νέα προθεσμία και η ανάκριση θα ξεκινήσει αύριο. 根据上新的列车通联记录显示，伫事故发生前，值班站长疏忽红灯警告，只是列车驾驶继续行驶，才会造成意外发生。值班站长已经伫初2承认对事故有责任，伊可能也因为疏失，会互人告触犯过失杀人罪。Μας φαίνεται πάρα πολύ περίεργο πώς ο κύριος Σταθμάρχης δεν γύρισε βέβαια το κλειδί όπως είπε και ο ίδιος, αλλά δεν αντιλήφθηκε 5 λεπτά ενώ μπορούσε να το αντιληφθεί από τότε που αποχώρησε ο σταθμός από τη Λάρισα μέχρι να πάει περίπου μετά τη Νέα Σμύρνη, μετά την αερογέφυρα της Νέας Σμύρνης, μπορούσε να δει ότι κινούνται στην ίδια κατεύθυνση. 事故发生了后，有一群少年人陆续上街头抗议，表达愤怒，甚至初2伫希腊北部城市捌造成暴动。抗议者认为，铁路公司常常互人指责，煞也是疏忽这个缺失，无做改革，才会造成这个悲剧。公司新闻陈思东编译。东京奥运，咱的跆拳道铜牌女将罗嘉玲原本要参加美国公开赛女子57公斤的比赛，却因为过磅的时超过0.1公斤，互人判失去资格。罗嘉玲伫咧面册刊文回释咧，讲伊无任何借口，就是拍拼无够，一世人拢袂记哩今仔日这0.1公斤的教训。伊的教练刘崇达嘛刊文讲出代志的经过。表示讲，一开始发现罗嘉玲的体重超过0.3公斤，有先请伊去走咧，佮掠准讲会使脱内衫底裤过磅。虽然最后佮甲头毛剪掉，不过也是差0.1公斤。刘崇达坦白讲，伊家己嘛有责任，回国了后，又佮提出检讨的报告。
南投的立委补选，民进党的蔡培慧选赢。今仔日透早是随开始下票的行程。虽然任期敢若剩10个月，不过伊强调就任以后绝对袂放任，嘛暂且袂去考虑到2024敢会继续选。那国民党的林明珍是表示，目前会先休困，那2024一定会全力支持国民党所提名的立委候选人。胜选了后，头一天，民进党南投立委补选当选人蔡培慧透早就展开下票行程，沿路换了袂少支持者加油鼓励。并且数票，向南投乡亲时代大家大家好。蔡培慧即届摕到南投立委的席次，毋但为立赢做一支中心社，也为民进党救下伊大选失败成功机会。党主席赖清德接党魁了后，头一件成功，搁较有指标意义。蔡培慧表示，虽然这届任期敢若差不多10个月，不过上任了后，伊也是会真认真。我会把我们乡亲在这段期间对我的嘱托放在心上，这才是重点。我持续要在这里耕耘，因为我感受到大家对蔡培慧的嘱托、支持及监督。国民党的林明珍暂时也无展开下票，也表示要先休一阵啊。讲到这届选举结果，林明珍表示尊重全民的选择，国民党也要赶紧布局，伫2024大选会当提出选民认同的人选。现在就休息吧，休息了，前几看国民党提水啊，我们还是尽全力的去辅选啊，一定要把这个扳回来。林明珍表示，这届大选民进党用全党的力量攻击伊一人，确实选甲真辛苦。不过为这届差不多偌济数据来看，那赢伫南投的基本盘并无失去，应该要赶紧继续打拼，才有希望甲这些立委摕倒转来。记者综合报道。中南部的水情是愈来愈暗岛，南投日月潭的9只水鸡石雕，但是全部拢现出来。真侪民众为着要翕相，是拢爬起哩哪吒的顶悬，看起来是有够危险。那农业的用水嘛是愈来愈欠。伫台中埔丰的农民就讲，即马已经是大水期，头顶的水库佮电岛甲溪水拢炸起来，毋得应该爱赶紧开济引产，才会当减少农产的损失。日月潭水位下降，9只水龟全部扑出来。民众想要翕这款的景象，不过头前却是有雨渣挡掉咧。有一寡人冒险爬上步道的位置来翕相，画面看起来是真惊险。当然是不好的行为啊！不要拿自己的命开玩笑。而且你如果自己跌倒了，还要动用很多人来救你。南投日月潭的9只水鸡平台是游客常常来的景点之一，因过平台楼梯修理的临时雨渣，甲游客隔开，引发乱象。地管处也伫工程完成了后，赶紧拆掉。另外，因为无落雨欠水，毋但日月潭的水位下降，台中埔丰的农民头壳也冇咧收，因为拄插好的园啊，根本无水通灌，土也打甲闭开。大环境嘛，老天爷无下雨嘛，啊，你阁是鸟水潭的水啊，阁分配去彰化食去，啊，南投也要用，埔丰也要用。昨天呢，用的，阮咧下尾10只哦，免去面顶，甲面顶拄啊烧正水了。啊，无够正了，阮只水路食袂饱无。农民讲，一记调作园啊，才拄插好，因为当地已经伫咧试验轮流灌水，采供水3工、停水3工的方式来运作。管路尾流的田地等无水，希望赶紧来启动水质调水，解决这个灌水的需求。丽水利署是表示，即阵南部地区欠水是较严重，中部地区相对较稳定。我们还会持续的来观察这个整个未来降雨的变化。那中央气象局评估是未来3个月降雨的几率是不会说特别的好。水利署讲已经甲嘉义、台南的水情灯号分别升级正多，减压强水的黄灯，也有减量强水的感压式的灯号。高雄是有灯车白转做黄灯。中部地区即阵主要水库脱水拢超过70%，不过最近因为暂时无明显的落雨，民众还是爱节约来用水。记者综合报道。歌戏大师陈美云是台湾出名的歌戏小生，数十年来演出真侪代表的作品，嘛真拍拼咧看人才。不过，陈美云歌剧团的面册伫初时暗时刊文证实，讲团长陈美云昨因为无细里跋倒，意外来过身，享受72岁。消息一个出来，嘛互传统戏剧界相当的爱比，敢唔敢？
牛山票甲祝英台之间的爱情故事，由歌戏的先摆廖庆基甲陈美云共台演出。戏迷是看甲真入迷，不过这款的场面已经无法度再出现啦，因为陈美云伫初时暗时白逝，食到72岁。这几年健康状况就一直很不好，三高疾病啊，又有常年在牺牲。他昨天会跌倒，其实我们也很诧异。陈美云伫1951年出世，囡仔时代就展现歌戏的天分。8岁正做戏班真出球的囡仔生，16岁正式做主角小生，然后对电视歌戏愈来愈时行，伊的知名度嘛愈来愈高。他的唱腔、他的身段、他的各方面可以称之为戏精，连廖琼枝廖老师都给予相当大的肯定。1979年，陈美云歌剧团成立，因保留传统内台戏的风格，投入大型舞台剧演出，慢慢受到邀请去总统府甲国内外各单位演出，嘛培育真侪人才，会当讲是桃李满天下。看你是要唱，你才是要卡步，人在你来。如果有倒位的差错，则希望讲你甲阮指导。如果若有倒位的无好，啊，我将一半。啊，恁才阮做裁判，今仔日是摆骹摆来遮，但是会上舞台顶，像安尼甲恁说多谢。就算身体无偌好，不过陈美云也是真关心歌剧团甲歌戏的发展。即马过身的消息一日出来，传统戏曲领域大家是拢真艰苦。家属表示，未来歌剧团会交予陈美云信任的子弟兵来接手，希望歌戏的文化甲精神会当继续流传落去。记者综合报道。补贴改冰会敢真正有效？有医师就表示，有的人若个专工去食铁剂来补，颠倒会落肚，身体无爽快。那这种体质的人，就要靠注射来补。另外，若是本身有冰会的问题，就要量早解决。无食若万不一受伤，这空喙恐惊会真恶好。黑暗型、抱心、精神无好是贫血真接看到的镜头。医师表示，有遗传性的贫血，替补无够的人拢爱细腻，尤其是女性，若个有月经血量伤济的问题，可能互空喙护管的效果变歹。那它其实血液中它是带有氧气跟养分，到伤口的地方。那如果说我们在贫血缺氧的状况之下，我们的伤口需要氧气来愈合的一个机转就会变得比较弱，所以容易造成细菌的感染，那伤口的愈合也会比较差。根据卫福部国健署的统计，15至49岁的台湾女性当中，有19.8%有贫血，也就是讲每5个女性都有一个有这款毛病。专家解说，一般贫血的原因拢是欠铁，那么明显的心血管疾病补充铁就会当解决问题。不过补铁不是同人用的方法，若有胃肠毛病的人，必须爱改用其他的治疗方式。传统的铁剂的话呢，有将近一半的人吃了之后会有胃肠的副作用，包括便秘。或者是少数还会拉肚子，那有些会觉得恶心，那想吐，所以这种情况下让这个女性没有办法好好的补铁，这种情况下就可以用打针的，另外，专家嘛讲，要检查家己敢有贫血，上直接的做法就是看手心的色水敢有比别人搁较白。若空喙真恶好，补铁了后，身体要是无爽快，就要赶紧看医生处理。记者麦上营曾正由台北报道。天气报你知，今日甲明仔日时甲暗时，拢受到辐射冷却影响，温度拢会感觉真低。气象局也针对高雄以北、甲宜兰、花莲，拢总17个县市发布低温特报。明仔各地同款会是济云到好天，日时会较烧热。不过提醒观众朋友一定要注意早暗的温差。明仔天气如何？咱来看各地详细资料。北部地区13度到24度，中部地区9度到25度，南部地区11度到26度，东部地区11度到23度。外岛地区9度到22度，阁有3天的气象。
感谢你收看今日 AM 新闻，我是陈吉安。稍等下，请继续收看台湾技术铺，明仔载同一个时间，咱再会。